相識3000天，我沒名無姓，慶幸也與你逛過那一段旅程。曾是日夜期待你施捨一點同情，這算是固執、造夢或太熱情。在世上沒有多少東西會盡如人意，多數將諷刺逐年成長。畢竟苦戀故事，我愛你，你扮作不知，完了吧，如無意外。從今開始該好好戀愛，放下從前一段感情，才能追求將來。你就似沒存在，完了吧，仍能撐起來。前進便讓自尊心放開，告別從前總是不易。然而假如只得我在，這不是場定勝敗的比賽。